主料，香菜50克，百叶集2张，辅料，鸡精、盐、麻油、糖一勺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香菜、百叶皮、麻油、菜去根洗干净，然后用开水烫十几秒就可以捞出，再切小段。定要把香菜里的水分挤干些。为了拍照，我只好先用一只手。我们这里的百叶是一种豆制品，而不是有些地方提到的牛百叶。百叶也用开水烫十几秒，然后切丝，然后加盐、少许糖、鸡精和麻油拌一些就可以了。烹饪技巧，这道菜做法很简单，不用开火去做的菜。如果你们那里有豆制品的百叶话，作为过年时的一道凉拌菜，你真的可以试试看，做后然后再说好吃不吃，千万不要一开始就否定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